家好，欢迎回到 SS HiFi。这一次，我们的目的地是美国中南部俄克拉荷马州的首府俄克拉荷马城。不同于西部的干燥荒芜，从进入这里，我明显感到窗外的绿草地开始变多了。俄克拉荷马州是全美原住民人数第2多的州。俄克拉荷马这个名字也是源于其中乔克托族群的语言，意思是红色的人民。很多人熟识俄克拉荷马城，可能是因为 NBA 的雷霆队，但是这里也曾因911之前美国本土最严重的恐怖袭击而闻名。1995年，俄克拉荷马城大爆炸。同样不能忘记的是，俄克拉荷马州处于美国的龙卷风走廊。我们到达的第一天就经历了一场龙卷风的洗礼。现在就跟着我们的镜头一起看看我们在这座城市的经历吧。别忘了点赞、留言并订阅我们的频道哦。咋了？我们现在在一个美国农村，干嘛？就要贴我？这边很舒服住着。这其实是一个 City Park，12块钱一天。有水有电，没有下水，但是它有 dump station， 我还没找到 dump station 在哪儿。我们现在在这个德州和奥克拉荷马的交界处，这个地方好像叫 Sayre， 已经进到奥克拉荷马里面了。我们周末就去奥克拉荷马 City 这边，那边有一个很舒服的大草坪，然后这个 City Park 里面很多草地都很大，这边还有个高尔夫球场。很安静，昨天晚上车比较多，这边停了大概6、7台房车，那今天就只剩我们和这一台了。这儿基本没有人常住，还很安静。然后旁边这个公路也没什么车，就是当地的一些居民，他们在这附近住，所以就住在美国这些农村好一点的这些城市是很舒服的。这边不用预约。你就拿12块钱放在他那个油桶里就好了。这是我们待的地方，旁边有一棵树，他就一直跟着我，抓虫呢。好了，回去工作了。我们现在在奥克拉荷马的这个 Sayre， 这早上一起来，你看就看到了龙卷风监测，但是还不是龙卷风警报。所以我们赶快收拾东西准备撤了。我准备现在去奥克拉荷马 City， 那边好像没有事。大家出来要注意这些极端天气警报。我们现在已经在路上了，左转，要去奥克拉荷马 City， 逃离龙卷风可能的路径。早上起来很早起来在看球，我就收到了那个龙卷风监测，还不是龙卷风警报，就是说在我们住的地方可能会出现龙卷风。这几个地方就集中在奥克拉荷马和德州的交界处，还有奥克拉荷马的北边，所以我们早早的起来收拾好。现在就因为我们今天刚好订了奥克拉荷马 City 的营地，我们就早早的打包溜了。现在早上9点8点看到的，1个小时我们现在就出发了。对的。大概2个小时就到奥克前方大约是拉荷马 City 靠右行驶，没有那个I401，那个叫什么龙卷风警报，但是它有洪涝警报。它那儿好像下雷阵雨，雷暴雨。就是虽然这次它那儿没有，但是它也是在龙卷风多发地带上的。奥克拉荷马 City 就是龙卷风之乡嘛，好像也是多发地带上。对啊，他们刚好在美国中部这个走廊上，从南到北。对，有一个专门的龙卷风走廊，就是中间一大溜，很多地方都可能在，尤其是春季的后半段和初夏的时候，会有一个龙卷风的高发期。对，春季初夏的就是我们现在这时候，我们现在这几月份？没错，5月马上5月了，马上5月了。行吧，我们一会儿奥克拉荷马 City 见吧。一通你追我赶，我们终于从警报区逃到了俄克拉荷马城的营地。然而没想到，龙卷风又一个转向，再次来到我们的头上。看我们到了奥克拉荷马 City， 这儿还是有这个 Tornado Watch，
从7点50一直到星期天的3点，明天凌晨3点，就是在 Oklahoma City 这边。我们现在这个营地呢，看一下，还有这个 shelter， 就是避难所，看没有？我们是在这边停着，就在这儿。看这4个就是避难所，它一个特别重的那种钢制大门，然后打开，在地下，离我们很近。然后他们跟我讲，就这个，洗衣房也可以当做避难所使用，比较坚固的楼嘛，希望不要有啥事啊，要不然就够折腾的了。我们还带着狗子，还有猫，挺危险的。祈祷吧。你看这个电闪雷鸣，其实这个形势的发展很不妙。就在我看到 Tornado Watch 的这个警报之后，很快它又升级成了这个龙卷风会从头顶上经过，然后管理员就会来通知我们，让我们做好准备。你看这个闪电，你仔细听啊，现在外面就是在拉警报，要去避难所。这个时候呢，我就把这个拍摄设备放在桌子上，再抓紧给狗子们穿衣服，然后带leash，也是带这个火圈，要带他们一块儿跑走。看还在闪电，刚才拉警报了，然后我们现在带着狗跑出来。看这个人套着头，刚洗完头，坐在男厕所里。那 shelter 满了，我们就只能待到厕所里。它这个就是水泥建筑，就是还是比较坚硬的。有其他狗，大家都在里面躲着，带着猫，带着狗，带着全部家眷。我们也带着全部家眷，都在这儿。坐哪儿？第一个直接就是这个风暴的 warning， 然后第二个是这个 Tornado Watch， 然后 Flood Watch。我们现在躲在厕所里。这小猫应该害怕了，刚才睡着了。不知道出来干啥呢。外面有人带着猫，看。在躲龙卷风。本来我们还想拍 shelter， 回头再拍吧。shelter 住满了。对，我们下次去。你看他包着头还。那我们可能应该已经 pass 过去了。就是风暴一样。The velocities are increasing over Edmond right now. Over South Edmond, right along the Kilpatrick. 已经到 Edmond. Actually, just north of Channel 5, right along the Kilpatrick. You'll need to watch 希望 it 能 now. 过去。The velocities, let's see, they're all inbound. I don't see a strong couplet there, but there are some other. 就是这个龙卷风还没有形成，但它很有可能会在这个风暴的中心突然形成。I don't know. Arcadia, East Edmond needs to watch out also. All the way over to Hera, all along this leading edge. Again, multiple small tornado spin-offs. 外面还在响警报。Yeah, and that's kind of how. All clear。刚才管理员来通知我们，整个风暴已经向东北继续移动了，所以我们这儿就没事儿。我们现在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营地的一个特色，是在中部的龙卷风走廊可能都会有的一个中部特色建筑。
看到了避难所。我们其实刚来的时候就看见了，当时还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在这边吗？嗯，你看它有4个，其实后面还有一个是没有这种水泥盖板的，然后应该就是土，然后上面他们的标配就是有这个通气的通气的换气扇，它其实靠风力驱动的。这种换气扇很多房屋顶上都装的有，对，它是不需要用那个电力来驱动的。他们都有这种混凝土结构，然后再配上这个厚重的大门。这门超沉。哎，这个门比那个轻好多。是不是那个坏了呀？可能是这个压杆会好很多。那个压杆可能老了。然后看一下里面的结构，我下去了。它这儿有一个楼梯，小心脑袋。我打一下光。今天能拍到里面就很小，然后有2排座椅。然后这边是上来是通气的，就这么大一片，在最里面。这个应该能坐个10个人。它4个加起来，它是不是说了吗？是能容纳40个人，里面很闷，超级闷。然后这个房车营地不可能只有40个人。然后跟我们来那天他就讲了，就是如果一真遇到紧急情况，响了警报以后。然后我们可以看那边有一个，它的卫生间，它卫生间也是这种混凝土砖混结构的，也是可以作为临时避难所的。对，但肯定没有这个安全了，因为那个房顶也还是普通那种玻璃钢那种房顶。所以就是如果有龙卷风的话，会把这个房顶卷走。对，就是这个蓝色的，对，就把这个房顶卷走。好吧。我们一家龟缩在这个。而且还是男厕所最里头最深处，然后隔壁的大爷是带着他的猫在我们隔壁。其实咱们刚刚看那边的那个避难所，它本身也是不让带宠物的人去的，就是你带着宠物的话，你就得来到这个厕所来避难。好嘞，今天避难所就介绍到这儿。看看下一个去的营地会不会也有。下一个到阿肯色应该就没有了，是吧？哎，这是谁？这是谁？经历了昨天晚上龙卷风的洗礼，我们今天来到了这个牛仔博物馆。它是一个美国最大的牛仔主题博物馆，里面其实不光有牛仔主题，还有印第安人主题。你看，就连他们门口的垃圾桶都是这种马蹄铁型的，很有意思。眼前的这座雕塑是全美最著名的雕塑之一 ，End of the Trail 小径尽头。马背上的是一个印第安人，我觉得雕塑的名字很有意味。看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马车，这个其实是在奥克拉荷马，他们是作为一个公交工具一样，从奥克拉荷马 City 到 Tulsa， 它基本上每15到20迈会停一次，然后用来更换一些累的马匹啊。你可以看它现在，你看它这个像不像板簧？它这不是用皮的胶，这不知道是橡胶还是皮。应该是皮，用这种，这应该是厚牛皮或者水牛皮之类的，然后承重，它还是起到一个减震的作用。上面上去就一晃一晃的，然后马夫就坐在这里。然后那些地方可以放行李。对。他说 ，Wells Fargo 富国银行1910年开始就开始用这种马车，去运送他们的邮件啊，还有货物。这个马车应该就是富国银行投资去做的一个复制品。然后这辆马车，这座博物馆有大量展品，展示了与印第安人、西部文化、牛仔历史等相关的绘画、雕塑等艺术创作，以及真实的物品。像期旅行的旅客。19世纪初，
美国政府通过印第安迁移法案，强迫大量印第安部落迁移到俄克拉荷马地区，被称为印第安领地。这些土地本来被承诺永远属于印第安人，但随着西进运动，联邦政府违背了承诺。19世纪末，美国政府开放了这些印第安领地，供定居者抢占。最著名的就是1889年俄克拉荷马土地抢占事件。数万拓荒者蜂拥而至，按照先到先得的原则占领土地。在今天的俄克拉荷马城市中心，有一座100年跑地纪念碑，由45个青铜雕像组成，重现了1889年圈地抢地的场景。全油做的王座，这是纯鹿角做的。鹿角做的王座。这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一张皮，这是什么的皮啊？张维迎。俄克拉荷马州位于美国中南部的广袤草原，非常适合放牧。这种地理条件奠定了牛仔文化发展的基础。19世纪的西部拓荒时期，许多牛仔通过这里将牲畜从德克萨斯州驱赶到堪萨斯和其他市场，是重要的牛仔线路。直至今日，俄州的经济仍长期依赖于农业和畜牧业，因此牛仔文化有了得以传承的基础。还因其牛仔文化特色，开发出了很多相关的旅游产业，因而得以壮大。这座城市除了牛仔文化博物馆，每年还举办多个大型牛仔竞技活动，比如全国牛仔竞技总决赛、俄克拉荷马骑术锦标赛等。如果来参观的时间合适，千万不要错过啊！待会把门给你关上。我自己来。你要好好表现啊！我们在西部的。你要再高一点，这笼都关不住你了。你看上面还有个小猫的影子呢，做的还挺细节。有些可打一下，你可以去。我们到银行看。银行，看看银行的柜台。cashier。这来到了这个陆军45师的一个博物馆，这是美国，也是美国最大的这个国营的这个军事博物馆。然后他们有很多这个希特勒的收藏，我们一会儿就是进去看看。这是一个谢尔曼。美国陆军第45步兵师，绰号雷鸟，灵感来自美洲原住民的文化象征，代表力量与守护。第45步兵师以其在第2次世界大战和朝鲜战争中的表现而闻名。第45步兵师的大部分成员都来自于美国西南部地区，特别是俄克拉荷马州、新墨西哥州、科罗拉多州和亚利桑那州。其中有大量的美洲原住民，部队具有浓厚的地方和民族特色。在第2次世界大战中，45师在1943年先是作为第1支登陆部队，在西西里岛的海滩突破德军的防线，之后又随盟军一路攻入罗马。在这之后的1944年，在法国南部再次进行了登陆作战，深入德国内部，最终解放了臭名昭著的达豪集中营。第45师在2战中被誉为美军最坚韧和最具有战斗力的部队之一，但也付出了惨重的伤亡，其中共伤亡20933人。这是一个党卫军高级将领的制服，你看一下，这个人是他们的45师，当年就到这个慕尼黑，从慕尼黑解放战争中，就从他们这个大楼里头缴获了这件完整的制服。看他们党卫军身上这个帽子、骷髅，他们的刺旗。Hitler's， 这是希特勒的瓷器。
他们这个博物馆还有个很有意思的地方，就是他们是有全世界最大的这个希特勒自己私人物品的一个收藏。看，包括这是希特勒用过的瓷器，还有希特勒的这个手帕。这是他那个床上，这就是元首的制服，这是从他那个希特勒的慕尼黑的这个 apartment 里面缴获的。另外，1945年普利策奖的得主比尔·莫尔丁也是45师的士兵，通过其在二战中创作的漫画而获得该奖。莫尔丁的漫画以幽默的和讽刺的方式描述了普通士兵在战场上的日常生活、辛酸与斗争。莫尔丁的漫画在士兵中广受欢迎，他的作品又被称为士兵的良心和战场的声音。其实来奥克拉荷马有时间的话，来这边看也不错。如果你是军事爱好者的话，有各种各样的枪，收藏了各种各样的枪支，挺好玩。这个印第安沃，这个是1950年到这个1968年服役的一款这个医护车，治疗伤兵的。我们先来这个朝鲜战争的这个纪念馆看一看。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之后，第45师在1951年参加了朝鲜战争，被部署到了38线附近，承担了阻止中国人民志愿军和朝鲜人民军南下的任务，一直激战到停战前夕，参加了著名的老秃山战役。老秃山原本是中美两军的缓冲之地。1952年6月，美军第45师占领此地后，先后3次击退了志愿军第39军的进攻，志愿军又称之为3打老秃山。这样一个我们中国的冲锋号。美国陆军第45师博物馆是一座独特的军事博物馆，不仅记录了第45步兵师的辉煌历史，还展现了美国在20世纪战争中的重要经历。无论是对军事装备感兴趣，还是想了解历史背景，这里都是一个不可错过的文化地标。我们现在来到了这个奥克拉荷马的州议会大厦，但谁知道前面这个塔是什么意思？叫 Oil Field， 那儿写着呢。对的，我们没有看错，在州议会大厦前的就是一座油塔，而俄克拉荷马州议会大厦也是全美唯一一座拥有石油井的议会大厦，这体现了这个州和石油产业的深厚渊源。俄克拉荷马拥有丰富的天然气和石油，这是他们的支柱产业。俄克拉荷马城也是美国重要的能源中心，它旁边的库欣市也被称为世界输油管网的十字路口，是纽交所轻质低流原油期货合约的交割地，拥有庞大的储油设施和管道网络。我们最近还看了小李子的新电影《花月杀手》，讲的就是在俄克拉荷马城附近的奥塞奇部落保留地，20世纪初发现大量石油后，部族成员因此成为全美最富有的原住民，甚至引来杀身之祸的故事。政府里边有阿帕奇人后代参与。从州议会大厦出来，就可以去俄克拉荷马城国家纪念博物馆参观。Probably heard it and felt it, an explosion of some kind downtown Oklahoma City. Take a look at this picture. This is 1995年4月19日9点02分，一声巨响，相当于2吨天梯炸药的爆炸物，摧毁了一座9层楼的联邦政府办公楼，震坏了周围10几个街区的楼房玻璃，168人遇难，另有数百人受伤，几百个家庭永远改变了模样。这是911之前美国本土最严重的恐怖袭击。后来经调查，认定是参加过海湾战争的退伍军人表达仇视联邦政府的行为。目前的博物馆就在大爆炸的原址，广场上有9排168个椅子，代表原建筑9层楼和168位遇难者。
人心情沉重的博物馆附近就是有名的红砖区，这里曾是俄克拉荷马城的工业中心，拥有众多仓库和货运设施。上世纪90年代，市政府推动区域重建时，保留了许多历史悠久的红砖仓库。这些建筑经过修复后，改造成了餐厅、酒吧和商场等。标志性的运河横穿街区，上面经常会有水上巴士可供搭乘。就让我们在这片生机勃勃、生活气息浓厚的地方结束俄克拉荷马城的旅行吧。希望你也跟我们一样有所收获。谢谢朋友们的点赞、关注和评论，我们下期再见吧。